好，那可能有人听过一个东西叫比特币，最近有听到这个名字吗？有，一直有。那我也常常听哦，但是我一直没有去了解它到底是什么东西。那所以为了了解呢，昨天我就特别写了一篇文章。那各位可能会觉得很奇怪啊，既然不了解，又怎么能写文章呢？但是这就是很好的一个了解的方式。你为了要告诉别人说它是什么，你一定要自己先弄清楚它到底是什么。那我觉得各位在学校的时候，其实如果能够养成一个习惯会是很好，就是你常常写东西，写文章，然后呢告诉别人说你现在正在了解什么或正在学什么，那你把那个东西写得很清楚，你自然就会。比如说你不懂 C 语言，你就写一本 C 语言的书，你自然就会懂 C 语言。那我不了解比特币，我就写一篇比特币的文章，我自然就越来越懂比特币。OK， 所以我觉得编这个杂志有一个让我自己学到很多的地方，就是你为了要介绍给其他人知道，所以变成你自己会知道很多事情。OK， 那会想了解，其实对于这种金融的东西，我是没有太多的动机去学，但是我对背后的技术原理比较有兴趣，比特币背后的技术原理，所以我们想说了解它到底是怎么运作的。那当然这也牵涉到一件事情，就是最近比特币炒得很凶。为什么很凶呢？因为前一阵子比特币涨到900块美元，1:900，有一块比特币相当于900块美金。OK， 那这是一个很不可思议的价格。那结果发生了一些事情，所以我们要去了解这涨到900块美元意味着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个例子啊。2009年1月3号，比特币的创始人中本聪，那他开创了这个系统，然后他发行了第一组的比特币50枚。OK， 那这50枚开始，其实大家还不太知道比特币到底在干嘛，然后有什么用。一年之后，在比特币论坛上面，然后慢慢形成一些论坛。论坛上面，在使用者自发的交易当中，产生了第一个比特币的交易。那个交易的使用者，他发送了10000枚的比特币，购买了一个披萨。10000枚比特币才购买一个披萨，那就比台币还不值钱了，对，就是大概相当于韩币吧，韩币是会，韩币对台币好像我忘记几比了，恐怕有到10:1的样子。那所以这时候的比特币非常不值钱哦，10000枚比特币只能够买一个披萨，那一个披萨大概最多500块吧。500块的话，那也就是对台币就变成它只有1/20，一块比特币只有1/20块的台币。但是呢，到了2013年11月18号，也就是上个月，上个月的时候，在东京的 NTGOS 这个市场交易的比特币对美元呢，飙升到1:900。那这到底怎么算呢？如果一张披萨是10块美金，也就是300块，其实差不多。一张披萨如果是300块台币的话，
那比特币从2010年到2013年已经从万分之十美元，哦，因为一块披萨十美元嘛，哦，那就是一万个披萨，那就是万分之十美元，哦，一万个比特币啊，就是每个比特币万分之十美元，哦，那涨到了900美元，总共涨几倍呢？万分之十到900涨了900,000倍。OK， 那这就变成一个非常不可思议的事情，所以那时候呢，用来买披萨的这一万个比特币，现在如果它还在，其实它应该还在，只是跑到别人的手里。那如果那个人当初没有用掉这一万个比特币的话呢，他现在应该身上就有900万美元的现金，900万美元乘以30哦，900万大概1000万，1000万美元乘以30啊，大概是3亿啊，3亿。也就说，他当时的这一万个比特币拿去买一个披萨的比特币呢，现在相当于3亿，相当于3亿，他可以买几个披萨呢？3亿，那就除以1000好了，好吗？啊，除以1000，啊，那3亿除以100的话就是300万，啊，然后他除以1000的话就30万，他可以买30万的披萨，那所以差了非常多，啊，差了非常多。好，那比特币它其实要使用的时候呢，有一些地方你可以下载比特币钱包，那像 MoneyBit、Bitcoin QT、那 Bitcoin QT 比较特别，因为它就是中本聪当时创造出来的使用诊断，然后它都有用开放源码协议去给人家下载，那有一些是专营公司还有专有软体，另外有4组，至少4组是开放源码。那它怎么运作呢？举个例而言，像这样就是一个比特币位置。比特币是两个东西构成的，主要是两个东西构成，那一个是比特币的位置，那另外一个呢是比特币的私钥。位置和私钥呢是成对出现 ，OK， 那它就好像卡号跟密码一样。那各位可能比较没有接触过密码学哦，那密码学里面其实有一类的加解密方法，称为非对称式的加解密法啊，那那种你可以把那个密钥公开给别人。那你发布的任何讯息，所有人只要有那个公开的那个密钥，你都可以解。它其实是公钥，也没有不是所谓密钥，公开的钥匙就可以解。但是呢，别人不能加出跟你一样的讯息，那这种叫做公开禁钥系统。但是比特币其实它不是采用这种公开禁钥系统，它采用的更简单一点。它采用一种，叫做怎么讲 ？Hash Cash、就是杂凑现金、那杂凑现金、是一种，就是说我把一堆讯息，然后转成一个数字。那讯息转数字很容易，所以我随时都可以验证那个讯息转出来的数字是不是这个。但是你要把数字转回讯息，基本上是不。没办法，因为讯息比较长，数字很短，那而且呢，它很难破解，很难破解。就是说，你想知道原始讯息什么是不太容易的。那而且呢，你要去用任何方法去找，都很难找得到这样的反推的方式。所以有了这样的关系之后呢？他们就利用这种东西来创造比特币。那这边的文章大部分呢，都是我从维基百科上面
摘要下来。但是维基百科其实写的并不是很清楚，比如说他在技术细节上面都没写，他只介绍一些用法。那所以呢，我们想了解的时候，我们必须要找论文。所以这时候论文的效用就出现了。那有时候其实我不太喜欢论文了，但是论文在某些时候是蛮好用，像这个时候就很好用。那这一篇论文呢，就是钟本聪发表比特币架构的那一篇论文。他发表比特币架构的时候，他还没做出这一个软体。他发表这篇文章一年之后，他才发布软体。OK， 所以他是一个算是先有构想，构想之后再去实做。那他的构想以论文而言，当然他的构想的比较清楚。那所以呢，我们会看到这篇论文怎么解读起呢？那各位如果未来有机会读论文的话，你一定要注意一件事：论文不是你随便进去就一下就能读得懂。为什么？各位知道论文跟一般书籍有什么不一样吗？好，论文跟一般书籍的读法有什么不同？有没有人读过？好，稍微说明几个点。第一个点是，论文是做什么用？论文是总是在做一个创新的动作，大部分的论文那也有那种回顾型论文，但我们现在讲的不是回顾型，是创新型的论文那总是在做创新的动作，所以所有的论文几乎都在打一个底。什么叫做打一个点呢？我这边来找一个，好，这边有一个文章哦，稍微给各位看一下。我觉得他很清楚的描述了，他是在描述博士，但是基本上，现在所谓的 PhD 的目的就是说，通常你要拿到博士，其实你要先写论文，所以这两件事情是相关的。那这个福哥他正在念博士哦，所以他把一篇那个国外的 Matt 这个教授所写的文章翻译成中文。那这篇文章呢，就在讲博士到底是做什么用。你看一下什么是博士。我觉得 Matt 这篇文章写得很好。来，他说，你想象有个圆，它包含了人类所有的知识，当然人类所有的知识这个集合嘛，虽然它很大，但是它还是个集合，所以我们可以放个圆，用那个凡士图来代表。读完小学之后呢，全世界的知识你懂得一点点，对吧？没错吧？那虽然你懂得小学可能只是认识字，其实认识字是一件非常伟大的事情。各位现在都觉得，认识字其实不算什么，因为每个人都认识，但是这件事情不是理所当然的，而且所有的学习几乎都是从认识字这件事情开始。所以各位其实跨越了某些事情，但是往往我们现在的社会要求的那种所谓的学问太高了，高到没有办法使用。那认识字这件事情绝对是很好用，
你可以想象你认识字和不认识字之间的差别。像我的妈妈就总是一辈子都说，她因为不认识字，所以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然后因为他们那个年代是还在日据时代，所以他们就觉得认识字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她因为不认识字，所以一辈子只能够跟着我老爸修理皮鞋，之类的这样子。那所以他们认为说，认识字跟不认识字之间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门槛障碍。那现代人已经几乎没有这种状况，文盲的状况很少。但是各位其实还是要很珍惜这件事情，你认识字，所以你可以看到文字的世界，那些无法用影像表达的世界，你可以认识它。读完中学之后呢，你会再多了解一些。接下来呢，读完大学的时候，你不再是第三圈，这第三圈会有点歪歪的。为什么会歪歪的呢？以各位而言，因为大学有分科，有分科的话，你可能就自工的话，你对电脑会多认识一些。以观光的话，他可能对观光领域；以法律而言，他们就对法律多认识，比别人多很多。那所以大学学位完成，你就多了一些。那等到硕士学位完成的时候呢，你凸出来的这一些呢，会凸得更长。OK， 会更长。那等到你念了很多很多的论文，不断的念论文之后呢？或者是去实做，去做别人可能做不出来的东西，不一定是论文。那你的知识在那个方面就会一直延伸，那延伸到总有一天你会延伸到一个状况，就是再也没有任何的文章可以告诉你你应该怎么做，因为这个世界上没有人做过你想做的那件事。那这个时候你的知识就到了世界的边缘。那当你的知识到了世界的边缘的时候呢，接下来问题就来了。在你到达世界边缘之前呢，几乎所有那些知识你都可以老师教给你，网络上搜寻一下看一看，或者是实做一下，然后呢有人教你，你就会了之类的。但是当你到达世界边缘的时候，知识的边缘，你就会发现再也没有人可以教你，因为这个世界上不存在这种知识。那你该怎么办呢？那往往我们的教育呢，在这里会有很大的问题。也就是说，华人的教育往往呢，在传授既有知识上面是有效的。因为每个人都坐在课堂上听课，当然不见得也很有效。如果你想学，会是有效。那但是呢，在开创新知识上面，华人的教育方式往往是不太有效的。OK， 所以很多念博士的人其实都卡在这里，因为创造新知识跟旧的知识是很大的不同。那当然，如果你想创造的知识是一种只是为了创造，然后你总是可以创造出一些东西，而且很容易。可是如果你要创造出一个有价值的新知识，那就不太容易。如果我想创造一个没有什么价值的新知识，那其实是蛮容易的。譬如说，你今天突然兴起，然后荡秋千，然后你觉得，从来没有人这样荡秋千，我今天发明一种新的荡秋千方式，对不对？从来历史上可能没有人这样荡秋千，但是你发明了一种这样的荡秋千方式，所以你创造了新知识，但是那个可能没有什么太大的用途。可是，各位知道，其实往往我们会把一些东西认为是很神奇，比如说论文，比如说专利，
那你就觉得啊，只要是有论文就是神奇的事情，只要是有专利就是神奇的事情，这是不对啊。为什么呢？论文每个人都可以写，那期刊也每个期刊他都可以接受。那问题是你写出来的东西到底是不是有价值，这点是很难判定的。那如果只是为了要让期刊接受，是可以写很多论文去的。那同样的专利也是，各位知道专利是做什么用的？专利的用途只有一种，你可以两个面来看它。那一种就是告别人。你有了专利，你不告别人，那就是避免被别人告。好，那所以专利的用途就是攻击或防御，基本上它是一种武功，你可以用来砍别人。啊、不然呢，他就变盾牌，防止别人砍你。当别人要砍你的时候，你就砍他一刀。OK， 那这就是专利的用途。但是呢，什么东西可以申请专利呢？根据专利的那种规定呢，只要是有新颖性、进步性、可实行性的东西，都可以申请专利。新颖性就是新的，你做出来的东西是新的，不是现在就有的，啊，进步性就是，那你新的东西一定要有一个比人家进步的点，啊，你不能说我做出来的东西虽然是新的，但是它所有的点通通都是退步，那这样你要去申请专利，人家会觉得，哎，那到底你的进步性在哪里？第三个是可实行性，啊，你的专利必须要可实行，啊，你不能说我今天做出来的这个专利呢，它基本上我可以写成文章，但是它永远都实行不了。什么样的东西可以写成文章，永远都实行不了呢？比如说，我们可以很容易写一个，我要做一个可以把宇宙整个包起来的一个容器。那这个东西当然可以写成文章，但是它永远都实行不了，对吧？那这种东西它就会给你否决嘛，因为不可执行。那但是只要满足这三点的话呢，就可以申请专利，而且专利局的审查员在没有明确的理由的情况之下，不得拒绝你。他不得拒绝你，因为他如果要退你件，他一定要说明你的专利是以前人家就做过了，或者是。也就是说不具新颖性，或者是他根本就没有技术上面的进步，所以就不具进步性，或者是他不可行。如果他没有办法举出这三点，他是不能退你专利。OK， 所以之前大概在100年前吧，专利制度刚开始没多久之后，然后就有一个老爸，他是专利的那个律师啊。那他为了要教他的小孩什么是专利，他就跟他的小孩说，其实专利很简单啊。那他的小孩大概只有10岁，然后他的小孩说我不相信，然后那老爸就说，不然你现在随便做一件事情，我都可以把它弄成专利。然后那个小孩正在荡秋千，他就说，那我现在正在荡秋千，你能把我这个荡秋千的绝招写成一个专利吗？然后呢，他老爸就写下来，把荡秋千的绝招写成一个专利，送到专利局过了。那个专利一直到现在都还登记着，但是已经过期了，因为专利的限制只有20年。所以专利没有什么，那是一个人人都可以申请。为什么？为什么他不拒绝？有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各位知道申请专利是要钱的，比如说你要缴给专利局钱，专利局有钱收，他干嘛拒绝？他拒绝的原因是怕引起争议，比如说你的专利会卡到别人。但是一个荡秋千的方法，没有人会去申请这种专利，你的专利也绝对不会卡到别人，专利局为什么要
退件。所以专利是种武器，那你要花钱买砍不到人的武器，请自便。你总是买一张卫生纸去跟人家打架，那肯定是输的，那不可能赢，所以那张卫生纸人家一定会卖给你。那所以接下来呢，当你碰到世界的边缘的时候，你就要一直去尝试，那往往你没有办法突破那个边缘，如果那是一个有价值的技术或论文或之类的，那有一天呢，你真的突破那个边缘了，你会发现这个圆呢突出了一点，这个突出的一点呢就是你的论文，这个论文呢通常就会让你拿到博士学位 OK 或硕士学位，但是通常硕士学位比较没有要求一定要突出那个点，硕士学位你要做一个东西写清楚点就 OK 了，博士学位一定要求你要突出一个点，好，那所以呢现在你看到的世界已经大不相同了，这个世界长成这样为什么？因为当你在投入这样一个研究的时候呢，你整个沉浸在这个世界里面，你所看到的就是这么一小角，你所看到的就是这么一小角，所以这个很小的一角对你来讲呢其实是很大，因为你全部都沉浸在这个世界里面，但是请你不要忘记，你只不过在所有的知识里面突出了一个小点点。好，这就是博士做的事，也就是论文正在做的事。那刚刚呢我们看到的这篇论文他也在做这件事，中本聪创造比特币的人。那他在做什么事呢？其实在中本聪之前不是没有这种网络货币，但是在中本聪之前网络货币的形式必须要有一个中央控管方式，也就是说你要有一个类似银行的组织，它才有办法确定这个钱不会被花两次，如果你没有登记你怎么知道它不会被花两次呢？它如果花了两次，也就是说这个货币前一手的人拿来跟你就是拿来付钱给你，但是呢你也收到这个钱了 OK， 但是问题是他又拿同样的这个电子钱再去付给另外一个人，那个人也收到这个钱，那他一钱两用，这是不允许的嘛？那我只要一块钱我就可以买全世界的东西啊，所以我一钱两用当然是不允许的。可是在中本聪之前呢，所有的电子货币都必须要一个集中管理，否则的话呢它就会产生一钱两用的问题。那但是中本聪现在提出来的一个架构是，我不需要集中管理，我可以分散的管理。这个分散的管理自然会显现出谁是在弄假货币，然后它可以认证，让那些假货币就是说一钱两用的状况不会发生。让一钱两用的情况不会发生，这是中本聪的贡献，也就是他在这里突破的那个点。突破点往往看起来很小，但是看起来很小不代表没有用，有很多时候这种看得起来很小的东西很有用。举个例子，前一阵子有篇文章有一个人他在那个美国的太空总署做事，然后有一个修女就写信给他说，为什么全世界有这么多人都在挨饿，但是你们却要花那么多钱去做太空计划？那因为那个修女是一个德高望重非常令人敬重的修女，所以这个太空总署的计划主持人呢就特别写了一封很长的信回他告诉他说，
即便全世界有这么多人在挨饿，太空计划还是有它的价值。那他的论证是什么呢？他讲了一个故事，这个故事蛮简单的，就是中世纪的欧洲有黑死病。好，那时候呢，不止黑死病哦，就是各种传染病，但是人对世界的认知是不了解，所以那时候科学还没有生物的科学啊之类的还没有开始发展。那所以呢，常常发生一个状况，就是某些人就这样突然死掉了，突然之间呢，疫病大传染，然后一堆人就死了。然后这导致一些事情啊、哦，这些事情各位现在听起来可能会觉得不太能够想象、哦、第一个，有一阵子孕妇生产小孩，欧洲的孕妇生小孩死亡的比例超过100%。哦，超过100%，意思就是假性怀孕也死了。OK， 那为什么？没有人知道，所以那时候人口快绝迹了。第二个情况是，欧洲因为疫病传染呢，发生了一些事情，就是发现很多人呢去洗澡，洗完之后呢就得了传染病，然后就死掉了。所以在那个时代大家都不洗澡。那各位知道欧洲有一些东西很发达，像法国的香水啊，香奈儿五号香水，对不对？很多人可能知道这种东西啊。那法国的香水，其实还有一部电影叫做香水的。法国香水为什么特别的强大，特别的厉害，让大家觉得它的味道特别的好？这是有传统的，这个传统的起源就在于当初洗澡的传染病的时代，大家洗了澡之后就挂，就生病了，就皮肤病或干嘛的，所以后来呢，他们就发现只要不洗澡就可以活得比较久，所以到最后大家都不洗澡。但是不洗澡的结果身体就会很臭，对，很臭怎么办呢？法国人就发明怎么样子让身体不洗澡也不臭，所以香水的技术就越来越强。他们香水技术越来越强的结果，就产生了现在的香奈儿五号香水这种超级香水工业。所以很多工业是莫名其妙奇奇怪怪的事情发生的。很多意外其实造成一些结果。所以那个刚刚讲的太空总署那一个人呢，那个计划主持人就回应那个女士说，因为有一个人研究发现有一种东西叫做细菌，这个细菌呢会传染，透过你的手就会传染。那为什么那时候的孕妇死亡率那么高呢？是因为那时候的医生其实他们开刀之后没有洗手，所以手上都是细菌。开完这个孕妇的刀，他们那时候有一个传统，他们要做研究，因为欧洲的研究是很奇特的。他们做研究的时候，他们早上去解剖尸体，解剖完尸体之后呢，没有洗手，然后下午呢就去接生。所以早上解剖完尸体有尸毒，有一些病菌，到下午去接生，结果那个孕妇通通都感染死掉，婴儿也是。
那因为那一个人的研究发现有细菌，所以到后来大家就知道说原来这样会传染，所以开始消毒洗手之类的这种东西，所以让那时候快绝种的欧洲人慢慢的不死。好，所以他告诉那位修女，现在我们不知道太空计划未来会发现什么，但是科学的前进还是有必要的，即使我们现在有很多人吃不饱。OK， 那这是他的论述。那所以回到中本聪的论文，就是到底这些研究为什么要做？那它会让世界的知识再往前进一点。虽然这个前进我们不知道它到底会有什么帮助。那就像这个比特币，它只不过是把本来需要中央控管的方式变成不需要中央控管，但是它也造成了一个相当大的突破。好，所以回到这边哦，我们看 ，OK， 比特币呢，你可以用来当成货币，可是为什么一组码可以当货币呢？这里有它特别的设计哦。好，那有一种东西呢，来，我们如果今天对每一个交易啊，每一个交易，那我们做一张认证的证书出来啊，这就是那张证书啊，交易证书、证明书。那这个交易证书呢，送出去之后，我比如说我把这一块钱交给另外一个人，那另外一个人呢，就在这个证书上面再做签名。OK， 那再做签名啊，签完名之后呢，如果他又要用这个钱再去买另外一个东西，那接收的人呢，就在这个钱上面再做签名，所以这样他就可以一路知道说 ，OK， 这个钱到底被用了几次，现在是谁拥有的？他可以透过这种数位签章的方式去认证。OK， 数位签章。那这里有牵涉到公钥 （public key） 跟私钥。Private key， 这是一种非对称式的加解密架构啊，这个在这里就先不解释。那所以这里这个模型呢，有个问题，就是这个钱如果被用两次，那这一个人拿了这个钱呢去跟他买，又拿这个钱去跟另外一个人买，没有办法确认他到底用了几次，所以呢就要加入一个造币厂。中央控管，这个造币厂中央控管啊，那中本聪就谈到这件事情，说 ，The problem of course is the payee cannot verify that one of the owner did not double spend the coin。说，这些接收者啊，就是接收这个钱币的人，他没有办法确认对方没有重复花钱。所以呢，解决方法就是用一个中央控管的机制，叫做 Mint 造币厂，啊，那用这个造币厂来控管所有的钱币。但是呢，中本聪他希望说，我们要做一个没有中央控管的造币厂，那任何人都可以透过这样一个机制来确认那个钱币的前一任收款人，也就是给你钱的人，没有重复花那个钱币。那为了达到这件事情呢，中本聪提出了一个时间签章伺服器的办法。虽然这个伺服器还是要个伺服器，但是它可以分散式，它不需要集中。那这个时间签章的办法就是这样啊，我对这个区块呢，然后
做千张之后，会把一个计数器放在上面，计数器就计算到底现在是第几次花用 ，OK， 然后签上去，那一个一个签，所以呢，它这样子连锁性的结果，就可以让重复发用的情况，被看出来。那为了实现这种所谓的点对点，它是采用点对点的架构 ，P to P 的架构。那中本聪就采用了另外一个人的论文里面的一个叫 cash cash 杂凑现金的方式。那这种杂凑现金其实才是整个虚拟货币的主角。所以在中本聪之前 ，Adam Beck 已经提出杂凑现金，1997年。那因为 Adam Beck 的杂凑现金这一篇论文和他的方法被用的太多了，所以他干脆为他架了一个网站，而且在2002年又重写了一篇更详细的论文。那这就是那篇更详细的论文。那这是他架的网站 ，Hcash 这个网站，把所有跟杂凑现金有关的东西尽可能集结在这里。好。所以当你看学术论文的时候，最大的问题是每一篇论文都只交代他所打的那个点，但是他都没有交代到底整个是怎么样。那往往你看了这一篇论文，你要再往上追，那前一点是什么，再上一个关键技术点是什么，一直追到你对整个架构都很清楚，你才有办法看懂这篇论文，把论文弄得很清楚。所以你要去追论文是一个树状结构，你说每一篇论文都是一个树的节点，你最后要把整棵树看出来。所以看论文的时候，这里是比较困难的地方。好，那Adam Beck 他做的事情是建构在一种叫做成本函数的函数上面。那什么叫做成本函数呢？这种函数它有个特性，就是它很容易验证，也就是说我很容易验证你的签名是不是对的，但是呢我很难破解，就是说我很难反过来去造一个假的，假装是你的签名，那这种就称为成本函数。那这种成本函数大部分的状况就是你很难破解，你几乎无法破解，但是中本聪他们看这种 hashcash 厉害的地方，比较强的地方，其实他不是故意弄得很难破解，他是破解难度有层级的。这个难度的层级可以设定，我设定长度位元是0的话很好破解，长度位元是1的话呢，那也还算可以好破解。当长度位元我设到30以上或者是100的时候，那个破解的难度会非常困难。那于是呢，我们就可以设定一个长度位元来让人家必须要花时间才可以破解，而且你可以设定他到底要花多少时间才可以破解这个东西。那所以就有人想出说，我可以用这种所谓的杂凑现金的这种 cost function 的方式，然后呢来打击垃圾邮件。怎么做呢？各位知道发垃圾邮件的人，他就一次发一大堆邮件，对，一次发一大堆邮件对他来讲不痛不痒。可是如果现在设计一个机制，是你要发邮件给我之前，你必须要先破解这个问题，那你就没有办法很快的发信给我，即使你有电脑程式帮你，但是因为这个问题呢，对电脑来讲也是难的。那我就可以设定它的难度，比如说我让你必须要先用电脑算1分钟，算完1分钟得到解答之后呢，你才可以寄信给我，否则的话我通通把你拒绝。那能够达到这件事情的话，那垃圾邮件的发送人就要付出代价，因为他要发一封信，他就要花1分钟的 CPU 时间。那他如果要发一百封信，他就得花
一个多小时，一个小时四十分钟的 CPU 时间。那除非他有一个 CPU 农场，否则的话，他没有办法很快速的发垃圾信给有这种认证机制的信箱。OK， 马上就被过滤掉。这种是用在打击垃圾邮件上面，但是呢，像这里他所用的方法，叫做 SHA 他用 SHA-1 来打击垃圾邮件。那要解除 SHA-1 的密码呢，它可以设定一个值，这个值是 B 啊。然后呢，如果 B 是零的话，那你只要算一次就可以算出解答。B 是一的话，你要算两次啊。那 B 如果是20的话，你要算2的20次方次才可以算出解答。好，那所以它如果设20个 B 等于20的时候呢，发送的人必须要把破解的时候要尝试100万次。那以现在的电脑而言，尝试100万次呢，其实很快，可能一秒钟就做完。但是如果你希望说他要尝试1分钟，那你就把位元素加到26或27，这样子他就要尝试大概6000万次。尝试6000万次的时候，大概就要花1分钟。所以你可以设定它的难度，说到底对方要花多少 CPU 时间去破解，才有办法寄信给你，这样就可以防止垃圾信。那这种防止垃圾信的这种 SHA-1 函数，还有另外一种变形，因为 SHA-1 后来有被一些比较快速的方法破解。所以呢，就产生了一些叫 SHA-2 的算法。那这个 SHA-2 不是一个算法，是一群，它有 SHA-128、SHA-256、SHA-512、SHA-1024这种东西。那中本聪他们所采用的比特币呢，是采用 SHA-2 这一群的技术里面的 SHA-256。SHA-256 的东西一样，可以设定一个 B 当线，当那个破解的那个难度。那中本聪他们所做的方法是说，我今天一开始的时候 B 是零，所以中本聪发出的那个50块钱，其实 B 都是零的。OK， 那所以那个很容易就破解，对不对？但是呢，当 B 是零的这一群被用完了之后呢，就没有零的可以用。就要用一的，好，一的又被用完了之后就没有一的可以用，就要用二。OK， 那于是当他这样发出这些现金的时候，一开始我 CPU 很快就可以破解，但是越来就会越难，越来越困难，他就要花越多的 CPU 时间才可以去破解。那于是呢，他们就创造一个越往后现难度越高的现金产生方式。那这种现金产生方式会形成一种 blockchain， 形成一种区块链。那这种区块链呢，越往后就越难产生。那所以从前的人在挖比特币的时候，一开始很容易挖，一下子就挖一大堆。像那个用10000块比特币挖买一个披萨的人，应该就是很容易就挖到10000块比特币了，所以他就用那个10000块比特币去买了一个披萨。那时候也还没有人认为比特币有价值，但是呢，越来越难挖的时候，大家花的 CPU 时间越来越长，那而且比特币被认可的状况越来越高，所以呢，就变成了2013年，比特币对美金达到900块美金的程度，一块比特币值900块美金。那于是呢，这种很奇特的所谓的数位货币就出现了。好，那这来源就是中本聪的那边论文，而且中本聪一年之后就实做完这个系统，上线给全世界使用。
别人也可以持做类似的系统，只要按照它的规定就行。好，那这篇就是中本聪的比特币论文，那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参考一下。OK， 那这是我们今天第一堂课给各位的一个跟课程比较不直接相关的介绍。那如果你的期末作业你想做个比特币系统，那我觉得应该也是很棒的东西。那我把这一边的文章贴到我们今天的上课内容的第一篇，有兴趣可以看一下比特币。